为支持住在租赁族并且育有孩子的家庭，社会及家庭发展部表示，除了夜间托儿服务，也将探讨更多的可行方案，以满足这些家庭所需要的看护服务。社会及家庭发展部长马山高以书面回复益顺集选区议员黄国光的询问时说，为支持住在租赁族并且育有孩子的家庭，当局在社区联系站的计划下，对这些家庭进行一项需要评估调查，以了解他们的需要和愿望。调查指出，一些家庭表示需要照顾家庭成员，包括年幼的孩子，看护服务将允许他们寻找工作或者是从事全职工作。然而需要看护服务的家庭数目在不同市镇有所不同，目前还不清楚夜间托儿服务是否是这些家庭的优先选择，因此当局将探讨更多的可行方案，以满足那些需要在营运时间以外提供看护服务的家庭的需要。